的解密商戰要告訴您的是 ，Intel 奇襲，台積電的2奈米神話要破滅了嗎？而當年的矽谷傳奇又是做錯了什麼，讓50年的霸業差點破產呢？如今重返高峰的 Intel 又會成為哪些台廠供應鏈的大補丸呢？我們可以看到 Intel 的股價來到了歷史新高，對，也在這個歷史新高裡面，後面有一個這個1.8奈米要推升的，而且大家講說它對台積電很大的威脅，所以要請教慕驊哥哦。那慕驊哥，你可以看到就是說，這個18A 真的會影響到台積電王座嗎？好，那當然，我覺得短期內要影響台積電的王座是萬萬不可能的哈，連三星都追不上台積電，更不要講 Intel 了哈。那當然，這個是一場良率之拼，也是製程節點之拼了哈。那不過呢，我從這件事情也可以看到哈，過去這個半導體哈的巨人哈一度傾倒之後呢，現在真的又重新站起來，就是 Intel。大家知道台積電到今年大家成立了差不多將近40年的時間，台積電是在1987年成立的，啊，也就是說1990年代哈。那時候全世界可以講說唯一的半導體巨人就是 Intel，沒有其他，就是他。那他的創辦人安迪·葛洛夫也非常有名，不過他後來因為失智的關係，所以他就把他的這個 CEO 的棒子交出去了哈。那安迪·葛洛夫在還沒有失智之前，你知道他曾經來過台灣嗎？張忠謀正創立台積電的初期。那台積電呢？那時候苦於沒有訂單，然後因為那時候那個 Intel 是個巨人嘛，台積電可以講說是個小朋友啊。那但是呢，因為張忠謀長期是在美國，像德州儀器啊，他任職在半導體界，所以他人脈也很廣了哈。那當時他聽說安迪·葛洛夫要來台灣的時候呢，他就千方百計的把安迪·葛洛夫請到了台積電的工廠，然後安迪·葛洛夫呢，就真的還下了一筆訂單給台積電。所以台積電就因此而拿到了那個 Intel 的訂單，慢慢的茁壯了哈。所以如果要講到30年前的話，那 Intel 真的是全世界最大的巨霸。那到底它的這個18A 是不是真的可以去跟台積電的2奈米比拼呢？我覺得這中間有很多需要再去做測試的地方。好，那另外呢，還有就是它的這個良率也是很關鍵，因為良率不好，就代表你的成本會非常的高。那你的成本高，就代表你賣不便宜，你賣不便宜，客戶就不想下單給你，所以就算你能做出來也沒有用。所以良率才是關鍵。那我們知道，现在目前台積電的2奈米的良率可能已經到80%了，據說已經到80%。當然，很多人在外面傳言是不是70%以上了哈？那問題是Intel 的製程呢，現在良率才多少？才在60%、70%左右。那三星才在50%。所以呢，也就是說他們的製程節點也許能比拼，但是呢，他們的良率實在是追不上台積電的車尾燈。所以我覺得從良率的這個角度來看，我倒不覺得 Intel在晶圓代工這一塊可以去威脅台積電了哈。我覺得Intel 還有很長的路要走。是，不過慕驊哥，我們知道最近 Intel 有這個大好的機會哦，就是反而是因為台積電的產能吃緊哦，所以他就吃到了台積電的訂單，包括一些蘋果的訂單等等。那是不是也讓 Intel 賺到這個機會？對，如果說台積電一個很大的客戶蘋果要轉單給 Intel， 那對台積電會不會有影響？當然會有影響嘛。所以這件事情就造成為什麼我們錄影這個時間點，台積電的股價是相對比較低迷的，Intel 股價是急起直追。剛剛哲青有講到說，Intel 股價已經漲到120美元，對不對？對。是讓它盤中漲到130美元。哦。你知道今年以來 Intel 股價漲多少嗎？可能大家會嚇一跳哦，它的漲幅是238%。哇！光今年。光今年，對。那台積電的漲幅是呢，大概40%。所以你會發現，Intel 今年的股價的確是跑贏台積電非常的多。那最主要是有 Intel 開始在急起直追，而且呢又有美國政府的澳元，還記得嗎？川普曾經用87億美元入主了 Intel 這件事情，當時買了 Intel 的10%股權，對不對？兩位知道嗎？到現在川普這一筆交易他賺了多少嗎？賬面上的獲利，我初估大概將近500億美元。哇，真的是炒股哦。對啊，因為 Intel 在他入股那段時間之後，股價是急起直噴啊，不是急起直上，是直噴啊，就是像搭了這個直升機一樣往上噴啊。哦，所以呢，這一筆交易上面，我覺得倒是川普這一任哈，我覺得他做最成功的一次決策。好，那其他的我們就不予置評了。那回到我們就剛剛講說 Intel 最近的蘋果轉單這件事情，為什麼值得 concern 呢？我覺得最主要就是第一個，蘋果是台積電大客戶，那它一旦轉單，它可能會有戰略性的意義。第二個呢，是不是 Intel 的在先進封裝的製程上面追上來了？因為我們知道不單單是蘋果轉單甚至伊隆馬斯克他都跟 Intel 合作最先進的未來的晶片的製造。好，那也就是說呢 ，Intel 要把它未來最先進的晶片的製造的節點交給它的 Terafab。就是
這個 SpaceX AI 他們這家公司的晶圓代工廠、晶片製作公司，而且這個投資金額非常大高達1200億美元這麼大的一個投資金額這樣子的一個合作，其實呢都讓大家發現，其實 Intel 無論是在晶片的製造上面，或者在先進封裝上面，都有在追趕台積電的企圖。尤其他最近的這個 ENIB 的這個先進封裝這個技術被大家廣為討論這個技術到底是什麼？它跟台積電的這個 CoWoS 有什麼不同？團隊最近給哲青看了一個數字，我覺得相當的驚人超過70%的你其實還沒有按訂閱。如果你一直有在收看，也喜歡我們節目的話，現在我們來按下訂閱吧。按下訂閱對你來說是免費的，但對整個下班經濟學團隊來說，有你的支持跟訂閱是這個節目能不能繼續做下去、做得更好的重要關鍵。事實上，它這個技術現在目前的良率大概是據傳是90%，那因為台積電 CoWoS 的良率是98%嘛，所以說它的良率還不足以到這個真正規模量產的情況。但是呢，我們知道這個8%它是不是有機會追上呢？這個可能在未來半年、1年會是非常關鍵的一個時間節點。也就是說，它能在未來半年開始把它的良率持續往98%調整，而且達到這個地步的話，我覺得確實它會吸引不少的轉單。比如說像是最新的聯發科都考慮要跟他合作在 ENIB 的封裝上面，所以我們可以看到最近聯發科的股價也大漲嘛，對不对？好，我們看到被傳出來跟他在 ENIB 封裝上面有合作的供應鏈，像力積電，最近股價也大漲。還有呢，就是像最主要股價大漲的是聯電，為什麼呢？因為它其實這幾家公司像力積電啊、聯電啊，他們都跟Intel 在 ENIB 這個封裝上面，這個技術上面有某些程度的關聯跟合作，就比如說像是這個矽中介板的合作啦等等，所以大家都把它視為是這個 ENIB 的概念股，所以各位可以想見 ENIB 都還沒有落地這些台股都已經漲成這個樣子，包括3037的欣興啦，還有景碩啦，甚至像是泰森啦，這些公司都是被傳出跟 ENIB 有關係，那你就知道說這個 ENIB 確實有點虎視眈眈台積電。那最主要我覺得另外一個原因是因為台積電 CoWoS 的訂單太滿了啦，台積電產能不夠了，魏哲家都講了說，在3年我們都無法滿足客戶的需求嘛，所以台積電產能太滿的情況之下，客戶要把他們的訂單轉為 Intel， 這也是有可能的。另外一個思索方向，就是說這其實不是 Intel 的能力很強，而是台積電現在實在太忙了，所以我們無暇招應客戶。那我們講說 CoWoS 跟這個 ENIB 這兩個技術，如果我們排除這個良率，就他們的技術層次來講，事實上我個人認為差不太多因為這個 ENIB 它叫做嵌入式的橋接晶片的架構，它是用那個小小的這個橋接的東西呢放在晶片下面，然後把晶片橋接在一起。那台積電是 CoWoS 是整個矽中介板的一個孤頻的這樣的一個技術，所以他們是不同的技術。那到這兩個技術上面 ENIB 有什麼優勢呢？大家可能會問，就是說它第一個，因为它只小小的那個橋接的部分，所以它比較省成本，所以它的成本上面是有優勢的。另外，它在光罩尺寸上面，它的光罩尺寸未來可以達到12倍，然後呢，它的這個 ENIB 的這個層數呢，也可以到20層、24層這樣的一個數字，所以跟台積電未來的 CoWoS 的進展差不太多。所以在這樣的情況之下，我覺得它確實如果良率提升的話，是有可能會威脅到台積電CoWoS 的。所以剛剛包括像是聯電啊，還有聯發科，就是剛剛慕驊哥有提到說，台廠供應鏈就是會吃到 Intel 翻身的這些紅利嘛。不過我們知道它之前也低迷了好長一段時間，像是這個 OpenAI 啊，還有蘋果之前好像都沒有想要讓 Intel 去做代工，這背後的真相是什麼呢？對 Intel， 我覺得前一任的 CEO 基辛格啊 Kissinger 這個人其實有非常大的問題，但是你知道這個人又是一個超級天才。那在他的前幾任的 CEO 也分別做出了很多錯誤的戰略決策，所以這才導致了這個巨人呢一蹶不振。第一個，我們要講說他在2006年的時候呢，他居然把這個 Armstrong 它的架構這個架構呢賣掉。這個架構賣掉只賣6億美元，大家知道他就是因此而喪失了這個行動通訊晶片的這個寶座。那第二個呢，就是2007年的時候呢，他第5任的 CEO 歐德寧在他自己接受訪問的時候，懺悔了一件非常錯誤的戰略決策，就是當時那個蘋果第1代要出來的時候呢，他的本來第一支 iPhone 的晶片是要找 Intel 來代工的，結果 Intel 那時候居然拒絕了，你知道為什麼嗎？因為他覺得說你這個生意太小了。我們 Intel 不會去接這麼小的生意，對我們來講不符合商業利益，所以他居然拒絕了蘋果，你知道嗎？因此蘋果去找上台積電，
就因為這樣子，它錯失掉了一個跟蘋果一起成長的大機會。你大家也都知道，台積電之所以能到今天，它其實跟蘋果一起成長是一個非常重要的步驟。所以這兩個決策，事實上是基辛格前任 CEO 他們所做的錯誤決策。另外呢，還有就是他在這個10奈米到14奈米這個製程節點上面呢 ，TikTok 的戰略錯誤，而且呢，他沒有嚴格執行那個迭代的一個過程，所以導致了他在10奈米跟14奈米的進程上面輸給了 AMD 跟台積電的7奈米。他就在這上面落後了，所以他製程落後。另外還有就是他錯過 AI 列升。當時你知道，現在當紅的 OpenAI 其實最早曾經有找過 Intel 來投資10億美元，而且給他30%股權，這個是一個非常上算的一個生意。如果現在來看，但 Intel 那時候也拒絕了，也不要，他又錯失了這個進入到 AI 的機會。還有呢，就是他2011年到2021年這10年。他居然花了700億，他不用10億去買 OpenAI 就算了，還用6億賣掉 ARM 就算了，他居然還花了700億買他自己家的股權回購，只是為了美化賬面而已。你說是不是非常錯誤的戰略決策？如果他把這700億拿去做我們剛剛講的更多的投資啊，或者說有用的他們的這個製程的發展，我想 Intel 不會是今天這個樣子。是因為其實呢，就是以前我們都是用 Intel 的 CPU， 可是呢，後來我記得有一陣子是因為它的 CPU 一直頻頻出錯，甚至於呢還有很多的問題，所以很多人都轉到 Mac 去嘛。那聽說那是14代跟13代的時候，沒錯，對吧？所以這兩個 CPU 真的發展真的有給 Intel 帶來它的困境嗎？对。它的这個 CPU 13代跟10代有一個問題，就是在高電壓下面，它會出現物理性的損壞。對，所以說因此呢 ，Intel 還去特別修復了這個 CPU 的問題之外呢，還把它的保固從3年延長到5年。那這件事情也被很多人呢在網絡上面抱怨，就是說 Intel 這個13代跟14代 CPU 怎麼有那麼大的問題？那另外呢，去年發生一個事情，知道嗎？在歐洲因為熱浪來襲。所以歐洲呢，使用 Intel 這個 CPU 的電腦呢，居然因為熱浪來襲而宕機，所以它過熱也是一個問題。然後呢，高電壓下面的這個物理性損壞也是一個問題。我覺得這就是Intel 它的 CPU 之所以會開始被這個 AMD 超越的一個很重要的原因。大家都知道，AMD 12年前啊，它的股價才3塊，3塊美元，是一家快要破產的公司。那時候被華爾街看衰，認為 AMD 是絕對扶不起來的公司，股價跌到3塊。然後 Lisa Su 就是蘇姿豐進去當 CEO 之後，這12年真的把 AMD 做起來了。AMD 不但呢變成是可以跟Intel 在 notebook 或者說在PC 上面，在 CPU 這個領域上面去競爭的一個對手。我們可以看到，其實 AMD 的那個不管 notebook 或者 PC 的那個市占率是在節節上升。現在大家都已經成長到它的市占大概20%到30%，未來還有機會成長可能到40%甚至更高的一個情況。這都是 Lisa Su 把 AMD 拉起來啊，那也是因為 Intel 自己沒有把握它的機會，所以說就讓 AMD 來超越它。因為大家要知道，其實在10幾年前 ，AMD 還沒有起來之前，不管 PC notebook 的 CPU， 唯一就是 Intel Inside 嘛，對不对？那全世界就只有 Intel 嘛。那但是呢，現在不一樣，現在居然有 AMD 可以跟它競爭了。另外呢 ，AMD 還發展了 AI 晶片，這也是這個 Intel 錯失的一個機會。那麼華哥，有關於 Intel 另外一個話題大家最近在討論就是 Intel 的 Foundry 該不該分拆？那拆或不拆，它各自的優點是什麼呢？好，如果放在3年前，Intel 的 Foundry 是非常想要分拆的，因為那時候 Intel 財務壓力非常的大，而且甚至落入虧損的情況。其實它真正的虧損的原因就是在它的晶圓製造的部分，就是 Foundry 的部分，然後還有非常多的這個晶圓投資的重大的資本支出，包括在美國本土，包括在歐洲的重大支出，事實上把 Intel 壓的是喘不過氣來哈。所以當時美國政府其實有居中協調台積電去吃下 Intel 的 Foundry 的部分，但應該還記得那個 story 吧？但台積電抵死不從嘛，後來交換條件是台積電到美國去設廠嘛，所以才會有這樣的一個 story 出來。那事實上台積電的戰略是對的啦，因為他如果去吃掉 Intel 的 Foundry 的話，可能他的原本的技術啊，包括設備啊，都不見得能融合在台積電的文化跟體系裡面。更何況台積電也不見得能完全去掌握它的這個製造的工廠啊這些。所以我覺得台積電的戰略還是對的。好，那回到 Intel 呢，大家都知道說，它事實上是因為財務的問題，還有就是它的這個Foundry 它一直做不起來，一直虧損，而且呢它的良率一直不好。那沒有辦法達到量產的規模，這是它最大的問題。事實上，它的這個最大的問題跟它內部的整個組織結構有非常大的關係。因為 Intel 內部其實盛行一種文化，就是
圈地文化。圈地，对，就是說我今天作為一個技術主管，我就會希望我下面的人越多越好，然後養一群都屬於自己地盤的人，我們就好像變成是 Intel 裡面的一個小王國這樣的。那因此就會造成很多的這個公司內部溝通啊，跟決策上面的混亂，效率不好。那也會造成過度的這個資本支出，就是在投資上面啊，以及人事的支出，這些呢都是Intel 內部的文化的問題，所以導致了就是 Intel 這家公司從內部到外部都面臨到非常大的競爭壓力。對，因為我們現在看到Intel 的它的股價來到了歷史新高，而且它的市值它也突破了6000億哦。但是大家還在思考這件事情，就是 Intel 真的從破產的地獄脫離出來了嗎？還是它後市還有什麼發展我們值得去注意的？好，如果從現在目前從它的股價來看，它確實已经是走出泥淖了啦，就它已經真的走出那過去那種非常在 Kissinger 就是基辛格當 CEO 那一陣子非常低迷的情況。哲青，你知道它最低的時候，股價在去年曾經跌到過不到20塊美元嗎？真的沒有買，真的是太可惜。对，它跌到20塊美元，然後呢，今年股價居然可以漲到130塊美元，就代表說，事實上 Intel 真的已經走出來了。如果它沒有走出來的話，它不可能出現這麼大的一個股價的上漲。再加上它今年第一季的財報非常的好，它的毛利提高，而且它的稅後盈餘也是大幅拉升。所以說。Intel 從一個虧損的公司轉為賺錢的公司，毛利又大幅拉升，而且資本支出又明顯的在減少，然後原本9萬多的人員被現在新任的 CEO 陳立武砍到剩下7萬多人，所以在整個大刀闊斧，再加上有白宮在背後背靠的這樣的支持的情況之下，我覺得 Intel 確實就是回到你剛剛問題走出來。不過我們也知道 ，Intel 以前是道瓊30成分股，道瓊指數就有30檔股票，Intel 曾經是它裡面一檔非常重要，而且非常長期待在裡面的股票，後來被道瓊踢出去了。為什麼？就是因為它的股價實在太爛了。因為道瓊非常不喜歡低價的公司。我剛剛講 Intel 曾經在2020年那時候，你還記得疫情的時候嗎？因為疫情那時候大家都 work from home 嘛，所以說呢，大量的這個 notebook 的需求啊，所以 CPU 那時候大好，曾經造成 Intel 股價一度漲到將近70美元，但是後來又很快跌下來。那它在2024、25年這2年哦，包括像今年1月的時候，都曾經遭遇過股價大跌的打擊哦。Intel 是它的股價曾經出現過數次的，真的是令人不可思議的大跌。比如2024年的8月，它發布財報的時候，它股價遭遇50年來最大的跌幅，單日可以跌26%，各位可以想見嗎？5天跌35%。這樣的市值一下瞬間蒸發了320億美元呢。那2026年就是今年1月的時候，他又發布財報，結果呢一樣糟糕，他的股價呢居然可以跌17%，一個交易日跌17%，市值瞬間蒸發了超過460億美元。所以大家發現，其實 Intel 呢，也是多災多難了哈。每當發布財報的時候，大家都提心吊膽。還好最近這一季發布的財報非常的好，所以它的股價就大漲了。你看到換了一個華人當 CEO 之後 ，Intel 就不一樣嘍，它的股價就一路大幅攀升，而且呢，跟白宮現在關係打得火熱哦，所以你就知道說，其實目前全世界的半導體界的能人，好 leader 很多都是華人，對不對？好，你看到像是這個老黃，對不對？然後呢，蘇之鋒，好，然後呢，陳立武。所以我覺得華人在半導體界還真的有一定的天賦哎。所以大家就會很好奇說，這個新的執行長陳立武，他對 Intel 做的最對的事情是什麼？好，陳立武剛進來的時候就大刀闊斧要去改革 Intel， 他發現 Intel 居然他的決策層有80%，陳立武就覺得不可思議啊，怎麼可能會有決策層80%這件事情？所以他就大量的把中層的這些幹部把它裁掉，所以也引發了非常大的 Intel 的這個反彈呢，就是它裡面的一些山頭跟地盤的人反彈，他一下把這個中層的人砍到50%，2個人廢掉一個。然後呢，在這樣的一個情況下，縮短他的決策的這個時間，跟他決策的組織扁平化，對，增加他的效率。因此得罪了很多人之後呢，你還記得嗎？川普曾經在白宮，在他的這個Truth Social上放話說，他 Intel 應該董事會要把陳立武給 fire 掉，說他其實是跟中國大陸有某種情況的這個關係，這個對好像言下之意暗示說對美國國家戰略是不利的啦。所以 Intel 不應該有這樣的人來當 CEO， 就是跟中國有關係的人來當 CEO。結果你知道陳立武真的非常厲害，他就直接到白宮去跟川普懇談之後，居然談完之後，川普大大稱讚這個人，態度馬上改變，說你們找對 CEO 了，他就是應該是 Intel 的 CEO。你看有這樣快速的轉變嗎？所以你可見陳立武確實是有本事的人，不然他不可能那麼快速的說服川普，而且
讓川普戰略入股 Intel 嘛，我們剛剛講10%的戰略入股，就是他到白宮去跟川普談完之後，大家一拍即合，然後簽了這個戰略入股的協議啊。那也因此 ，Intel 有了美國政府的澳元之後呢，他就開始無往不利啦。你可以看到，其實很多大廠都會看這個白宮的臉色。你看，像蘋果啊，像這些大廠就開始紛紛要把訂單給他啦。所以剛剛整體有問到說，它的foundry是不是到底要切開？我認為它已經不要切開了。為什麼？因為美國現在要積極的重塑它自己的半導體製造能力。它正好需要像 Global Foundry、像 Intel 這樣子有晶圓廠的公司，在美國持續壯大跟成長。所以我覺得美國會全力的去支援這些公司，讓他們的晶圓代工的能力也好，讓他們製造節點的技術也好，持續的往上爬升。但我覺得這個其實對台灣半導體供應鏈來講也是一種威脅啦，因為畢竟大家會覺得嘛，美國政府終究還是會這個優先支援美國公司啦。对，所以你看這一次呢，我們聽到就看到Intel 你看它從帶動了這個資訊的浪潮到現在，然後又開始真正的在這個我們的第4波甚至是第5波的工業革命裡面，它有它自己的角色，所以我們大家可以繼續來觀察。今天感謝慕驊哥，謝謝你。謝謝。